贝比加还没走，新台风普拉桑又冲着华东来了，而且路径还高度重合，这预报靠谱吗？大家好，这里是中期爱怎么说。9月15日晚上，14号台风普拉桑在太平洋生成，无论是生成地点还是路径走向，看起来跟贝比加一模一样。那上海乃至整个华东真的会遭到台风的2连击吗？中期爱认为，普拉桑和贝比加是2个风格完全不同的台风。首先，普拉桑结构非常差，起跑线比贝比加更低。对比2个台风刚生成的样子，很显然贝比加更加紧致，而普拉桑的云系散乱，风场结构也不对称，甚至还没有闭合成环。可以说，普拉桑一出生就先天畸形，需要花比较长的时间去矫正。其次，普拉桑未来的发展上限不高，先天畸形已经是一道坎儿，后天环境不理想更是会压垮普拉桑。按照中央气象台预测，普拉桑究其一生都只是8到9级的热带风暴，而贝比加巅峰时期达到了14级强台风。为什么会这样？这是因为普拉桑生成时间更晚，来自热带地区的西南季风水气已经明显减弱，无法汇入到北纬20度以北的海域，而普拉桑偏偏还要冲出季风水气支持的区域，强行跟后援团脱钩，只能靠自己攫取海水的热量。但由于路径又跟贝比加高度重合，前方热量都被贝比加榨干了，出现一个又一个冷水坑，普拉桑还挨个往里头跳，肯定会营养不良，强度有限。另外，接下来东海上空的垂直风切变很强，无形中也形成了一个金钟罩，让台风难以加强。所以虽然未来普拉桑的路径仍然是趋向华东，但强度整体不大，以现在的防灾水平肯定能够轻松应对它的大风，登陆哪个城市都没有太大差别。而它的威胁更多是来自暴雨，9月19到20日恰逢有冷空气南下，不排除会在华东地区制造大暴雨甚至特大暴雨，还请华东地区的朋友继续关注它的动向。